多么奇妙的山羊来滑雪做雪橇，我独自来享受这无限的快乐，绝对不能错过下雪天，多么美好，多逍遥，太棒了！一个冷眼算什么？虽然笑容渐渐就快要被冻结，我绝对不能错过下，多么美妙，啦啦啦啦！社交通道没有感觉也很享受，人生就算一个人一样也很精彩，绝对不能错过下雪天。哦，其他的人都羡慕我，他们安全。痛苦多么逍遥，脑子里的冰块就要冻成冰球。